这次来到宜兰东山，要来体验奢华露营度假村 Loopland 的一泊40。进到大厅稍作休息，每个角落都可以成为完美拍照点。摆设和音乐让人非常放松。今年才正式营运，所以设备跟布置都非常新。墙面漆上灰色调艺术漆，整个大厅氛围非常明亮舒服。一入座就会送上酸甜的气泡迎宾饮料。管家来向我们说明入住须知，也给我们一人一只手环，这会是露营车的感应钥匙。解说完毕，就会带我们到露营车。停车场一旁是整片落羽松。C 排第一间就是我们今天要住的露营车。为了隐私，四周都有种了树墙。我们2人入住的是一台露营车的泳池 Villa， 除了2人房型，也有多人的可以选择，像是有2、3台露营车围着同一座泳池的房型。这个空间是开放式厨房和餐厅，入住时可以借用蓝牙喇叭，桌上摆了防蚊喷液，很贴心。这里算是半室外，所以有风扇，比较凉快。隔壁就是别人的露营车，黑色的落地百叶拉门可以拉起来。厨房有大冰箱，里面是事先放好的晚餐，实习私厨手做食材。晚餐有6道菜色和1道甜点，其中3道是要自己手做。水龙头左边是一般冷热水，右边是可以生饮的过滤水。清洁用具、刀具和砧板。IH 炉，下方是蚊香和可以挂泳衣的衣架。厨具应有尽有，面纸，整组珐琅锅具，餐具组，低音壶，还有垃圾桶。左手边就是1房1厅的露营车。看完厨房和餐厅区，上阶梯后准备要来开箱露营车咯。只要用手环感应就可以解锁开门。避免潮湿，有放了1台除湿机。进门右手边是厕所、淋浴间，大大的化妆镜。整组 Dyson 吹风机，免治马桶和上方的毛巾杆，干湿分离淋浴间。刚刚从外面看到贴黑玻璃的就是淋浴间，厕所也有拉门。进门左手边就是客厅区和双人床，虽然我们离停车场最近，不过隔音和遮蔽都很好，比别人多了一面绿意树景。茶几上有免费的零食，挂衣空间也蛮大的。抽屉里是 Loopland 的拖鞋，图案很可爱。室内有茶水区，抽屉里是充电线，冰箱的饮料都可以免费取用。
快煮壶可以煮咖啡 ，Loopland 有出自己的咖啡包，喝了喜欢可以买回去哦。没事可以躺在沙发上看电视耍废。电视有免费的 Netflix 可以使用。露营灯晚上散步时可以带着。开箱完露营车 Villa， 来去观光园区。大厅旁是公共的泳池，因为每户都有自己的泳池，所以比较少人来这里。大厅外有秋千椅，可以坐着闲聊。这棵落羽松是园区最具代表性的树木。长青落羽松是这里唯一一棵不会随季节变色的落羽松。差不多玩到4点可以来投票。趁天黑前来玩水，各种泳圈可以在这里租借，不过我的都是自己带。打火机上有 Loopland 的 logo。接近傍晚，怕蚊虫靠近，先点个蚊香。马上就要迎接入住的第一餐——午茶野餐礼盒。有可爱露营造型的低糖鸡蛋糕，还有2种火腿和3种起司的搭配。配上迎宾气泡水，真的很chill。享受完午后时光，要来准备晚餐。实习私厨手做3道料理。第一道是烟花女扁宽面，说明很贴心，每个步骤只要放入对应号码的食材烹煮就好。加点橄榄油，哦，它好香哦！加入番茄、洋葱等佐料拌炒。好香哦！对啊，好香哦！很厉害耶！连要加多少水也准备好在罐子里了。接着加入西西里酱。煮滚后，加入鸟巢面，拌炒后就可以装盘。最后还要撒上起司，还有羽衣绿芥。第一道烟花女扁宽面就完成啦。第二道香蒜奶油白酒蛤蜊汤。先炒香洋葱，再加入蘑菇，再加入白酒奶油干贝高汤。煮滚后，就可以加入超大文蛤。等到再次煮滚，蛤蜊都打开，就差不多了。最后加上巴西里，
挤上柠檬角就完成喽。最后一道要手做的是蔓越莓卡布里沙拉。撒上有机番茄和当季凤梨，还有抹扎瑞拉起司，淋上蔓越莓油醋，最后撒上坚果和芝麻叶。来自意大利的卡布里沙拉就完成了。除了自己完成的3道菜色外，在约定好的晚餐时间 ，Chef 会另外把3道料理送来 Villa， 分别是烟熏培根水果玉米、香煎伊比利猪、百香果柑橘宝石鱼，超级丰盛，而且每一道都很美味。最后甜点还有一杯芒果生乳酪，吃完觉得超饱，很满足。晚餐结束，天色也暗了。晚上的园区和露营车都有打上灯光，落羽松林也挂着灯串，有点像萤火虫。晚上挂满灯串的长青落羽松看起来更翠绿。坐在秋千椅上，吹着夜风，很舒服。为了增添气氛，我们自己带了灯串来布置，也带仙女棒来玩。园方告知我们可以在石头路上玩，但还是要小心，不能太靠近树木。晚上8点，后方的空地被布置成星空微醺酒吧。我们被安排在铺有坐垫的站板上。除了餐具，园方还准备2只风扇，怕室外比较热。无酒精的饮料可以自己取用。也有爆米花可以吃。一人会有1杯调酒。每人可以点1份鲜虾河粉春卷，有4种酱料可以选其中3种。调酒有3种，我们点了以琴酒为底的芭乐多多，和烧酒底的蜂蜜柠檬。结束在 Loopland 的第1天，隔天天气超好。入住时约定好早餐时间，时间到就会有野餐篮送到餐桌。如果还没有马上会吃，管家也会帮忙先冰到冰箱。我们带着野餐篮到泳池边享用，有薄荷柑橘藜麦沙拉、希腊鲜虾可颂、水果燕麦、希腊优格碗和低糖烘焙燕麦。
冷饮我们选了红茶和苹果汁，还附上2杯南瓜浓汤。我们在园区待到11点退房离开。这次 Loopland 一泊40的体验非常舒适放松，快来体验奢华森林系露营车吧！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按赞订阅哦。